上集说到，有着绝对人数优势的任天堂却被闪光和索尼克的无缝内核给全灭，而在某个房顶上有个背着双刀的人似乎正注视着这一切。漂亮，奄奄一息的疾风称赞了闪光和索尼克这终结了44期堪称完美的配合实力，但他不解地问道，闪光为什么要背叛他们而屠杀掉了全村？这家伙只是我行我素罢了，索尼克替闪光说明了原因，而疾风只是淡淡说道，那位大人，有着他们忍天党连后脚跟都摸不到实力，现在的闪光和索尼克虽然赢了他们，但既然已被那位大人知晓并视为目标了，二位也可谓是没有未来的人了。疾风继续介绍着那位大人的信息，这位史上最强忍者是曾经位于暗杀界顶点的人，即便是在忍者村创立以后，他也并没有退居二线，被他夺去的生命达到了六位数之多，是个毫无慈悲的人，即便是那些能在历史上留名的大人物也会因为那位大人的工作而被他杀掉，甚至有传闻说那位大人根本就不是人类。哪里，曾经有人调查过那位大人的过往，但那个人第二天就失踪了，不过让他们知道的，那位大人至少活了300年，在这期间持续做着暗杀的工作。更为神秘的是，那位大人的身体，在他身上每个部位的皮肤颜色都不一样，心脏也不止一个，如果暗杀的目标有着年轻而强壮的身体的话，他便会夺走其肝脏，抽干其血液。如这些情报可以得出，完全不是问题。最近我反而习惯和非人类植物的战斗，闪光打断了疾风的介绍，因为对他来说没有什么问题，毕竟闪光最近才在怪人协会与怪人战斗完，还使出了全力与怪人化的恶狼对战，与非人类战斗对于现在的闪光而言比与人类战斗更为习惯。疾风接着说道，最重要的是那位大人异常强大的实力，即使他们所有人配合，在那位大人面前也如同婴儿一般，那位大人每秒甚至可以使用20到30种如同梦幻般的强大人数，如果那位大人认真起来的话，不出一秒便可解决闪光和索尼克二人。怎么可能有这种事，我看你是迷幻药吃多了吧。听到那位大人这些信息，索尼克认为疾风不会是被洗脑而夸大了事实而已，况且那位大人也有败给爆破的战绩。疾风只能无奈地表示，见到他自然会明白的，而此时此刻那位大人应该就在索尼克的住处在等着他的忍天党手下完成任务的归来，但如果那位大人知道了自己的手下已经被全部干掉的话，便会亲自出手，到那时候闪光和索尼克就会明白被他们干掉是多么幸福的事了。而早已厌烦忍者之路的索尼克已经听到不耐烦的说道，这就是一辈子锻炼人数之人的末路吗？可悲啊，随你怎么说吧，你们是绝对逃不出那位大人之手的。疾风留下了最后一句话，谁会逃走啊？哼，杂鱼的想象力太贫瘠，无法理解啊。闪光和索尼克认为疾风不会是被洗脑而夸张地描述了那位大人的情况，于是闪光和索尼克打算直接去找那位大人，那我们就赶紧带路回你那秘密基地。索尼克，别指使我，要是想跟的话随你便。在路上，索尼克问了闪光在毕业大厅为什么杀光了全村，难道仅仅是为了遵循自己的正义吗？闪光答道，因为那些同期生已经被完全洗脑并达到了无可救药的地步，在当时自己能做的也只有把自己这期忍者成为最后一期了。索尼克不解，当时自己作为闪光唯一说话而且有一些羁绊的对象，在做这种事情的时候为什么没和他商量？闪光答道，因为闪光想到了自己的想法可能和索尼克不同，难以达到一致，并在逃离忍者村之前，闪光不想发生冲突。然后你的选择就是职业英雄，索尼克认为闪光在之后做了英雄，而这和做暗杀者没有什么区别。闪光依然迷失了方向，就算改了个头衔也改不了生存的方式，需要否定到这种地步吗？听到索尼克这番话，闪光察觉到了索尼克憎恨英雄应该是有什么原因的。这时索尼克道出，在闪光引发事件那天晚上，还有一个也等着毕业检定的人出现了，而那个人便是爆破。在那天，爆破进入了忍者村。在索尼克的回忆中，爆破对于村子中这些被训练成暗杀者的孤儿也并没有手下留情，而这些孩子的思维早已被训练成暗杀者，面对爆破的进攻他们当然奋起反抗，但这些训练生那不承受的忍术又怎么可能打得过这位最强英雄？当时索尼克作为唯一比较强的勉强逃了出来，并自力更生活了下来，而剩下的人分散后便了无音讯。索尼克估计就算有人活着恐怕也无法过上像样的生活。你是希望爆破拯救你的人生吗？才不是那样，我对你这种想法也很窝火。索尼克对于闪光的想法也非常厌恶，他认为只是因为自己有着强大力量却摆出一副了不起的样子让人很不爽，而且他认为人类根本配不上英雄二字，因为没有人有成为英雄的气量。现在的英雄协会所做的事情在索尼克看来与忍者村做的暗杀工作并没有什么区别，英雄协会只不过是举了正义之名的演绎罢了。怎么，自我嫌弃了吗？可别笑死人了，我和你不一样，我并没有依赖这个世界生活。索尼克想了想，不管是爆破、闪光还是奇遇，这些英雄他都看不惯，在以后也不会和他们合得来的。但是这次要对着那位大人，只有闪光联手一次，但也只仅限这一次。随着目的地越走越近，索尼克警惕了起来，因为那位大人的实力是未知的。靠近秘密基地了，消除你的气息。入口有什么东西哦？索尼克马上紧张了起来，
是打算正面迎击吗？不，慢着，那是奇遇，你在这里做什么？我只是站在这里，结果有个不知道啥玩意，像忍者一样的家伙向我冲了过来。他是你们的朋友吗？不，并不是。那太好了，来，给你们这些。奇遇拿着从那位大人身上抢来的刀，给闪光和索尼克，正好一人一把，并且奇遇还拿到了那位大人身上的忍具，有个人卷轴、手里剑，打算全部给闪光和索尼克。你这家伙不会是把那位大人扒了个精光吧？索尼克惊叹，奇遇竟然把那位大人身上的装备全部扒光了。而奇遇认为，这只不过是因为被那个人袭击，而自己只是漠视了他的武器而已。我说弗莱士，这下我把你刀折到的那笔账却一笔勾销了。奇遇老师终于把困扰自己的肥刀问题解决了，并满意的回家了。真随性啊，那家伙。这时索尼克对闪光说道，本来他是打算在决定掉那位大人之后再和闪光来决一胜负，但这样一来这种事情似乎变成一个无所谓的小争吵了。这时的闪光与索尼克的想法是一样的。索尼克表示，自从自己发誓要打败奇遇之后，他发现自己显著的变强了，现在他的第一目标还是要打败奇遇，而闪光这种吊车尾现在不过是他的第二目标罢了。奇遇是要成为我弟子的男人，要是万一你打败了我的最强弟子，到时候再和你认真决斗。在音乐协会之中，协会的内部成员正聚集着开会，他们正讨论着田心假面提议的某个他们觉得不适合的人进入协会的某个培养计划之中。虽然体力测试是最高值啊，但也没看到有什么出色的表现。久等了，那么我们开始吧。王凡放下投影仪，经过恶狼的一战，田心假面面部被重创，现在他的外貌有所变化。协会的员工奇怪，假面是不是整容了？那就开始吧，最棒的英雄出道计划。只见在投影仪上，假面正在讨论的正是英雄协会不看好的英雄秃头披风侠奇遇。